再抓一把丢黑黑叔叔好了，直接丢过去好了。丢黑黑叔叔了，丢黑黑了。黑黑叔叔会用他的大眼睛瞪你、啊。没用啊，丢瞎他眼睛，他就没眼睛了。就只能丢脚。丢黑黑叔叔了，丢黑了，丢头，丢脚。要是我就丢脚。丢丢头。妮妮就一直在那边吃别人的东西。啊，对了，今天一定要买饲料。哎，他不会挑没？你不会游动吗？